嗽，反正是咳嗽，白天咳，晚上咳，除了过了1点钟，下半夜不咳，下半夜稍微好点。我上半夜我觉得睡不成。出汗多不多？出汗。要是一动他就出汗，出汗多。在我接诊的过程中，发现很多长期反复咳嗽的小朋友有一个共同的特点，就是爱出虚汗，尤其是在睡觉的时候，脖子和头就会出很多的汗。这种情况根本原因就是体虚、脾土虚弱所导致的。从我们中医的角度来说，我们土生金，如果脾土虚弱，肺气就会不足，这个时候毛孔就容易张开，就容易出虚汗，风邪、寒邪就容易进来，也就是我们通常所说的抵抗力比较差。孩子一吹风一受凉就会反复咳嗽，这种长期反复咳嗽的小朋友，脾肺功能比较差的小朋友，一定要给他调理好脾胃。只有把肺气补足，脾胃调理好，脾能够运化，然后小朋友不那么容易出虚汗，孩子咳嗽才能断根。